你是否因为上班劳累而懒得刷鞋洗衣物？现在长虹洗鞋机来了，小身材大容量，箱体采用 ABS 加厚防腐材质，防止长期置于潮湿地方容易生锈的问题。拔插式进水口，方便进水，一键操作更简单。特制尼龙毛刷，洗鞋时将鞋带解开，以免缠绕。模拟手洗，360度旋转。洗鞋不伤鞋，内置蓝光灯，杀菌消毒，健康有保障，鞋子瞬间焕然一新。卸掉毛刷就是洗衣机，洗袜子机，轻松满足你的不同需要。洗涤动力强劲，运行更平稳。安上脱水篮就可以给鞋子衣物沥水，放下排水管就可以排水，可随意挪动，不占地方。长虹家用洗鞋机。